大家好，我们今天要介绍的叫做双套结 Clove Hitch。 首先我们必须要让绳子垂在管子的对面，让它在绳子的左边。再来呢，我们把它绕到右边，从这一个小洞洞穿出来，两边一起收紧，你就得到了一个双套结 Clove Hitch。